你的武器是笔直的，还是带了点角度？是微微朝上，还是默默朝下？是偏左，还是偏右？我叫 Suki， 是一个两性专栏作家。我的工作就是倾听那些你可能觉得有点尴尬、不好意思问，却又非常渴望知道的问题。而刚刚这个问题就是其中之一。很多人为此感到困惑，甚至焦虑。但你知道吗？在某些专家，甚至是一些小说家的眼中，一种特殊的向上弯曲，还有一个非常迷人，甚至带点传奇彩色的称号——老船长。据说这种老船长的形态，因为他的弧度像一艘骄傲地抬起船头的舰船，在探索神秘海域时，更容易触及女性身体里那片被称为居点的神秘区域，因此备受小说女主角的青睐。这是否意味着角度不仅不是缺陷，反而是一种天赋，一种独特的优势？这听起来很棒，对吧？但如果你的情况和老船长完全相反呢？如果你的船头是朝下的呢？一位顶尖的泌尿科专家就分享过一个让他印象深刻的案例。一位男士因为多年的勃起功能障碍和亲密关系的挫败前来求诊。在治疗过程中，当他终于成功勃起时，专家惊讶地发现，他的状态并不是那种昂扬的老船长，而是呈现出接近30到40度的明显的向下弯曲。专家当下就明白了，他对这位男士说了一句非常精彩的话。他说：“这就像你要送你的孩子去参加比赛，你一直逼他去踢足球，但他其实是一位天生的游泳健将。”面对这种低头的状态，你如果一直使用传统的主流的方法，那可能只会处处碰壁，不断加深挫败感。那么问题来了，该怎么办？这位游泳健将到底该参加什么样的比赛，才能发挥他最大的潜力？在我们揭晓答案之前，必须先建立一个核心的观念，这也是那位专家一直强调的：到底什么是性气相合？很多人把这4个字想象成是2块完美匹配的拼图，严丝合缝，天生一对。但专家告诉我们，抱持着这种想法，你可能穷尽一生都很难找到那个完美的伴侣。性气相合的真相，更像是在调教一把珍贵的乐器，或是我更喜欢的比喻，跳一支双人舞。想象一下，一对舞者刚开始的时候一定是笨拙的。他们会踩到对方的脚，会跟不上节拍，会因为一个错误的转身而踉跄。但他们会怎么做？他们会放弃吗？不会，他们会看着对方的眼睛，感受着对方呼吸的起伏，透过手臂传来的力道微调自己的脚步。你进一步，我退一步；你转左，我配合着向右。这个充满沟通、试探、调整，甚至偶尔会心一笑的过程，才是双人舞最美的部分。直到某一刻，他们找到了共同的节奏，那种默契，那种和谐，远比一开始就完美匹配来得更加动人，更加深刻。亲密关系也是一样，它的精髓从来不是硬体的规格是否匹配，而在于双方是否愿意一起探索，共同去探索，去调音，去找到属于你们2个人的独一无二的共鸣。当然，我们还是需要一个科学的标准。医学上普遍认为，30度以内的弯曲，无论是哪个方向，都属于正常的生理范围，完全不需要为此焦虑。它可能只会带来一些独特的体验，但基本不影响功能。但如果弯曲的角度超过了30度，就像我们案例中的那位男士，那可能就需要我们主动去调整策略，为他找到适合的赛道了。而如果角度达到了夸张的60度甚至90度，那可能就真的需要寻求现代医学的帮助了。关于这一点，我们在影片的最后会提到。
说到这里，我也很好奇，你是属于哪一种类型呢？或者你有没有听过像老船长这样为不同形态取的特别称号呢？在留言区分享一下你的观察吧，这是一个非常有趣的交流。好，既然我们理解了双人舞的哲学，现在就让我们回到最实际的问题上。对于向下弯曲的男性来说，那个最容易踩到脚、最容易让舞蹈变得尴尬的舞步是什么？答案可能让你意外，就是最常见、最传统的男上女下，也就是传教士姿势。为什么？因为在这个体位下，男性的身体与床面基本平行，而一个向下弯曲的器官，它的尖端会指向床垫，而不是指向它该去的地方。这会让进入这个动作本身变得极具挑战性。每一次的尝试都可能因为角度不对而滑开，造成尴尬和疼痛，严重打击双方的信心。当然，亲密关系也是一样的，它的精髓从来不是硬体的规格是否匹配，而在于双方是否愿意一起探索，共同去调音，去找到属于你们两个人的独一无二的共鸣。当然，我们还是需要一个科学的标准。医学上普遍认为，30度以内的弯曲，无论是哪个方向，都属于正常的生理范围，完全不需要为此焦虑。它可能只会带来一些独特的体验，但基本不影响功能。但如果弯曲的角度超过了30度，就像我们案例中的那位男士，那可能就需要我们主动去调整策略，为他找到适合的赛道了。而如果角度达到了夸张的60度甚至90度，那可能就真的需要寻求现代医学的帮助了。关于这一点，我们在影片的最后会提到。说到这里，我也很好奇，你是属于哪一种类型呢？或者你有没有听过像老船长这样为不同形态取得特别称号呢？在留言区分享一下你的观察吧，这是一个非常有趣的交流。好，既然我们理解了双人舞的哲学，现在就让我们回到最实际的问题上。对于向下弯曲的男性来说，那个最容易踩到脚、最容易让舞蹈变得尴尬的舞步是什么？答案可能让你意外，就是最常见、最传统的男上女下，也就是传教士姿势。为什么？因为在这个体位下，男性的身体与床面基本平行，而一个向下弯曲的器官，它的尖端会指向床垫，而不是指向它该去的地方。这会让进入这个动作本身变得极具挑战性。每一次的尝试都可能因为角度不对而滑开，造成尴尬和疼痛，严重打击双方的信心。其实我想说的是，无论你是什么角度，亲密关系中都有一个头过身就过的黄金法则。最关键也最困难的，往往就是成功进入的那一刻。只要能顺利的进入，女性的阴道，它是一个充满弹性与包容性的空间，它会自然的去适应和拥抱很多角度上的不完美。所以解决了进入困难，你就解决了这场舞蹈中一半的问题。而接下来就是泌尿科专家为所有游泳健将们量身定做的4大黄金体位攻略。第一是堂食式 spooning， 这是专家首推的姿势，也是我个人认为最充满温存与情感的选择。两人朝同一个方向侧躺，你前男后，像2只堂食一样轻轻地依偎在一起。从生物力学的角度看，这个姿势让双方的身体形成了一个天然的角度。男性的进入轨迹是水平甚至略微向上的，完美的抵消了向下弯曲所带来的进入障碍。但更重要的是它带来的心理感受。在这个姿势里，你们的身体大面积的贴合，你能感觉到对方背部的温暖，听到对方平稳的呼吸和心跳。这不仅仅是性，
更是一种极致的亲密和被全然包覆的安全感。对于重视情感连结的伴侣来说，这无疑是最佳选择。第二是女上男下式 cowgirl， 但有一个关键细节，这个姿势最大的好处是将主动权交给了女性，她可以自由地控制进入的深度、速度和角度，也因此更容易找到让自己最愉悦的那个点。但对于向下弯曲者，有一个小小的调整，能让一切变得更顺畅，就是女方的身体可以微微向后倾斜。当她后倾时，她的骨盆会自然地抬高，创造出一个更有力的迎接角度。男方此时可以躺着，用手轻轻支撑住他的腰或背，这不仅仅是一个物理上的支撑，更是一种充满爱意和鼓励的姿态，像是在说别怕，去探索吧，我支持你。第三是后背式 doggy style， 同样需要一点小小的配合。后背式以其原始的冲击力和深度而闻名，但对于向下弯曲者，直接进入也可能遇到阻碍。这里的关键词是沟通与调整。为了让角度更 match， 女性的上半身可以稍微压低一点，或者她也可以主动的稍微的抬高或放低自己的臀部。这就像一个人体自动升降机，透过细微的高低调整，去寻找那个最顺畅、最没有阻碍的完美切入点。这个寻找的过程本身就是一种非常性感的互动，它需要信任，需要女方的配合，也体现了男方的引导。第四是站立式 standing， 这是一个极具刺激感和场景新鲜感的姿势。女性可以站着，身体前倾，趴在一个稳固的物体上，比如一张结实的化妆台或是窗边。这个姿势从根本上改变了重力的方向和身体的角度，使得向下弯曲的进入变得异常顺利。它将场景从卧室解放出来，带来了视觉和心理上的双重冲击。那种略带禁忌和冒险的感觉，对很多伴侣来说是重燃激情的绝佳方式。说到这个刺激的站立式，那位专家突然笑着分享了一段他的童年阴影。他说，小时候看社会新闻，报道了一件匪夷所思的意外，一对情侣在浴室里就是用了类似的姿势，把整个身体的重量都压在了洗手台上。结果那个洗手台的品质可能不太好，或者安装的不够牢固，在一阵剧烈的晃动后，轰的一声，整个白色瓷质的洗手台瞬间爆裂，锋利的瓷片四处飞溅，场面一度非常惊悚。所以他总是半开玩笑地警告大家，如果你想在浴室尝试这个姿势，请务必先确认你家的洗手台是你亲手安装的，用料十足的，绝对稳固的，否则选择一张结实的书桌、化妆台或是坚固的窗台，可能会是更安全也同样刺激的选择。好了，攻略交给你了，但最后我还想回到我们一开始说的那个核心，请记住，没有最好的姿势，只有最适合你们的磨合。一位好的复健科医师永远不会告诉你哪个姿势最好，他只会告诉你久坐不如常动。亲密关系的精髓也是一样，它在于流动，在于变化，在于永不停止的探索。今天你学会了这4个黄金体位，去尝试，去感受，但不要就此停下。好了，攻略交给你了，但最后我还想回到我们一开始说的那个核心，请记住，没有最好的姿势，只有最适合你们的磨合。一位好的复健科医师永远不会告诉你哪个姿势最好，他只会告诉你久坐不如常动。亲密关系的精髓也是一样，它在于流动，在于变化，在于永不停止的探索。今天你学会了这4个黄金体位，去尝试，去感受，但不要就此停下。
和你的伴侣沟通，问问他的感受，观察他的反应，然后一起去发明属于你们的第5式、第6式。这个寻找和调整的过程本身就是最性感、最动人的前戏。当然，如果你经过自我测量，发现自己的弯曲角度确实非常大，比如超过60度，甚至接近90度，导致亲密行为非常困难，甚至疼痛，也请你完全不要担心。现代医学对此有非常成熟的解决方案，比如透过截弯取直的外科手术，或是针对佩罗尼氏病那种特殊硬块的 PRP 注射疗法，都能够有效地进行矫正。最重要的是，永远不要因为身体的独特而感到羞耻或孤单。如果这份专家攻略对你有用，不想错过更多深度的两性知识，记得按赞订阅我的频道。你的支持是我持续创作的最大动力。而且你也知道，这类能让你功力大增的私密内容，随时都可能因为太过劲爆而消失。建议你先保存或下载下来，以备不时之需。